雄壮的体格，强壮健硕的爪子，走起路来自带几分傲视群雄的霸气。这段视频中的公鸡着实看得人大吃一惊，据说这是起源于印度的婆罗门鸡，也可能有一种中国大型鸡酒精鸡的血统。这只公鸡足足有半米多高，是世界上最大的鸡之一，估计这只鸡在不少吃货的眼中是行走的全家桶。更有网友感叹道，这就是真正的公鸡中的战斗鸡，古巨鸡呀，公鸡中的战斗鸡，哦耶。